感觉有老鼠在耳朵底下吱吱的叫的时候，魏无羡猛地推了蓝忘机一把，蓝湛，有老鼠，跟着他就醒过来。蓝忘机揉揉他的头，不是老鼠，是鸟。鸟，魏无羡稍稍动了动，雏鸟似的睁开一点点眼睛，在哪？窗外，树上。蓝忘机说，院子里，外公种的玉兰树已经长起来，枝丫伸到他的窗户边，天气转暖，他们晚上睡觉留了一边窗，鸟叫声就格外清晰地传了进来。真是原生态啊，魏无羡叹了声，脚熟练地搭在人身上，半点起来的意思都没有，应该是刚出生的小鸟。蓝忘机笃定地说。魏无羡奇怪道，你怎么知道？蓝忘机说，听声音。魏无羡，哦，你还有这本领？蓝忘机笑，小时候院子里种了树，有一回有鸟在上面筑了窝。阿姨，他突然停下来。魏无羡等了下，怎么不说了？蓝忘机看着他，略显尴尬。魏无羡挠了挠他的下巴，我没事，你继续。阿姨让司机帮我装了直摄像头在树枝上，正对着鸟窝，每天我都可以观察到，鸟下了几只蛋，孵了几天，小鸟破壳了，小鸟出来了，小鸟叫起来，就这样。我那时候还专门写了日记。哦，很有意思。魏无羡点了点头，蓝忘机看了看他的情绪，道，其实也没那么有意思。怎么？魏无羡挑挑眉。蓝忘机笑了笑，小鸟太丑了，它们长毛的时候把我吓吐了，你能想象吗？红乎乎的身子上杵着稀稀拉拉的几根黑毛，我真的当时刚吃完早餐吐了一地。魏无羡哈哈的笑起来，蓝湛，你小时候这么好玩的，一定很讨人喜欢。想象人一本正经的小脸被吓得哇哇吐的样子，魏无羡就笑得停不下来。蓝忘机挺无奈的看着他，倒是外婆从无意从门外走过，听见了来敲门，谢谢你一大早，这是发什么疯啊？魏无羡噤声，跟个鹌鹑似的缩回去，小声道，你不是说隔音好听不见吗？蓝忘机，那得看你发多大声音吧。魏无羡歪着头想了想，起来吧。蓝忘机，嗯。魏无羡推他走，天气这么好，哥今天带你露营去。蓝忘机看着他，不太明白人怎么跳跃性的就想到这一出，只好提醒一句，家里有帐篷吗？魏无羡指指手机，超市有卖，半个小时就可以送货，你现在下单帐篷和吃的，我下去安排老头老太太干活。说着他已经从床上跳了起来。魏无羡有点像欢乐英雄里的王栋，不动的时候跟条虫一样，雷打到他跟前他也可以被子一蒙照睡不误。他真动起来就比谁都快了，飞快地洗漱一遍。蓝忘机还在收拾床的时候，魏无羡已经在往下跑了，一边叫蓝忘机先买东西，那个等下再弄。蓝忘机这才看出他是认真的了，听话的拿起手机，外婆刚洗完衣服要去晾，外公刚锻炼完一圈进来，魏无羡直接吩咐他们，别的都放下，听我说，准备，外婆，你快点拿锅炖一锅粥，什么粥都行，最关键是要快。外公你呢？家里有什么能生吃的青菜，生菜黄瓜那些的，都洗了，还有水果也都洗了啊。干嘛你就走啊？外婆呆呆地看着他。我走也不要带粥走啊。魏无羡搂住他的肩笑着说，带你们去露营呢，今天天气好，湿地公园那肯定好多人玩，那都是小孩子玩的地方。外婆说，轻轻皱了皱眉，我们这老人家去凑什么热闹啊，谁说是小孩玩的，大人也要玩好不好？我跟蓝湛要去，外公你去不去？魏无羡道，外公对玩比较积极，去，我去，你刚刚叫我洗什么来着？瞧，我跟蓝湛，外公，我们都去那个小孩子玩的地方，你要一个人在家吗？太太，外婆笑了，抬手在他脸上轻轻捏了捏，臭小子，不到一个小时，一家人已经坐上车了。
老头老太太还是猛的。外婆回头往家的方向看看，突然拍了下大腿，完了，我衣服没晒。蓝忘机看了魏无羡一眼，放慢车速。魏无羡拍拍他胳膊，别停别停，没晒也不管了。外婆嘟囔，这么好太阳。魏无羡叹回身笑道，就是好太阳，所以才要抓紧时间出去玩啊。外公附和道，明天晒也是一样，明天太阳也好的。魏无羡笑，对了，但明天就没你们的好大孙陪了，你们晒衣服也好，晒被子也好，晒人也好，我都陪不上了。外婆拿手指敲他的头，就你李多，臭小子。魏无羡笑起来，老叫我臭小子，我哪臭了。他把头伸向蓝忘机那边，在他肩上碰了碰，蓝湛你说句公道话，我臭不臭，臭不臭。蓝忘机一低头，就可以看见他招摇着明晃晃笑容的脸，心里不觉一动，车微微的晃了下，他脸都涨红了，低声说，别闹，老人家敏感，一下就察觉到了。外公道，哎哎，忘机这开着车，你吵什么，我们还在后头呢。哦，魏无羡挠了挠鼻子，他也是太高兴了，有点飘，抬手把车顶的天窗打开了，风从上面灌下来。外婆忙按住他今天梳得漂漂亮亮的头发，冷啊，羡羡。魏无羡把窗合上，只开着遮阳板，阳光从头顶透进来，整个车窗都是敞亮的。蓝忘机眼睛直视前方，他披着阳光，轮廓显得更柔和些，修长手指有力地握在方向盘上，白皙的手腕上也落着光，整个人看起来通透又柔软，却并不容易接近。魏无羡很想去弹一弹那被照得半透明的睫毛，看会不会有金子掉下来。蜷了蜷手指，他把手搭在车窗沿上，轻轻地敲，视线一下一下往人身上瞟，心情愉悦的不像话。周末天气又好，湿地公园熙熙攘攘，大大小小的帐篷把草地点缀成一张错乱的大花毯子。魏无羡他们好不容易找到块空地，准备安营扎寨。蓝忘机买的帐篷挺大，撑起来是一只蒙古包外加一块顶，四只脚用杆子架着，拿特定的钉子固定在地上，一房一厅。蓝忘机说，魏无羡乐得不行，好高级啊。他们把吃的东西从车尾箱里搬出来，不仅有从家里带的粥和青菜水果，蓝忘机在网上下单了不少熟食糕点，将野餐店铺得满满当当，有点意思。外公说，还没这样吃过饭呢。对啊，在家里坐桌子上拿碗筷吃，这里坐地上用手吃，多稀奇。外婆道，这叫浪漫，懂不懂？外公告诉他。魏无羡笑起来，哎呦，外公也懂浪漫了。外婆别别嘴，他懂什么，还不是跟你学的口号，饭都没请我吃过一顿，哪就浪漫了。外公学蓝忘机的，拿生菜叶子裹了块酥肉给外婆递过去，老太太，我不吃，先请你吃，行了吧。外婆笑了，脸别到一边去，去你的，七老八十的，少给我来这套。外公摇头，你说你，给你浪漫你说去我的，不然又说我不懂，叫我这糟老头子怎么办咧。魏无羡笑得拍大腿，手一抬，把蓝忘机给他卷的一只菜包肉给拍掉了，菜散开，肉根上面沾着的红色辣椒酱全洒在魏无羡黑色卫衣上，黏糊糊一片。两人去厕所那边洗，洗完了在烘干机下边吹，你不用等我，这臭死人了。魏无羡低声说，后边的站立位上好几个男的在小便，他实在不想让蓝忘机看这些。没事，蓝忘机道，他目不斜视的，只顾着魏无羡掀起衣服的时候不要把肚皮露出来，一下一下帮他扯下去。